下一个野生节可能看到。要上去了，速度一定要上去。速度秃了，没有开玩笑。我的相机黑掉，讨厌。然后还在这边烤肉。没有狗狗了，没有狗狗，哪都没有。应该是你去开的。明年没果子吃，自己看着办。换边。没果子坐树上也爽。啊，那个不要再毁了，那个我明年真的没果子可以吃了。换边了。对，因为他很聪明，他都会先，那时候开始要摘树藤，要先在那边摇啊摇，给他摇在。刚才又忘记这个，第5页按上去不能还好久发现。这个素烧很素烧看不到，瞬间公布而已。然后我可以进去一点。很难的看到本面。然后这放，更多一点看得到。上面都有。
出来，你看，哎耶姐，看到我上，然后我也拍不到，关键拍很近。要是你可以拍照。会不会掉下来？会不会他太重掉下来？他我们用眼睛观察哈，我们用眼睛来观察。他会把那个眼睛转过来，对。而且它都是感觉，它一直摇不会断掉。我有拍到一个。这光线真的太暗了。环境的变化。然后如果没有拍比较，找你就是要专门观察，因为环境会可以看。是，而且男生他们重，他们决定的包包不要。然后为什么你的腿那么大？10分钟，我快累死了。刚刚把脚抬起来哦。终于退了。要下去了吗？还没那么乖的。那就思考。我的妈呀！要找借口好不好？拍一个大头照给你。然后我昨天才说，好了，就拍这样吧。然后呢，我走掉。我也是拍这个。拜拜。因为我这台今天就会没有事，因为大家有叫我一起拍，然后人家有重新。为什么那么多专业的？有啊有啊。掉下去吧。等下会被看到。对啊，他感觉很奇怪。待会出来。我感觉他等下在跳下去了。他只想给你贴进去，那个
好可爱！要不我们宝宝玩过了，大树吧，小头。金德国小3年2班的小朋友，来小朋友来这边集合，然后。老板，你在看什么？Panda。快